我一直以为我25岁生日应该是万众瞩目的，要自己干成一个大项目，拍一个100%的恋。但这一刻，真正的25岁要来了。我今天测评了好几款螺蛳粉，被蜜蜡撕几十次，但直播间销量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还是别干主播了，你赶紧改行吧。凭什么不干呀？我还就做这个。我一个工作了3年的投资经理，我只知道我选择了一个项目，我就要全力 all in， 这是我的工作准则。为什么看中一个项目就必须全部 all in？ 你的 all 就这么不值钱？我以前以为只要有钱就能解决所有问题，现在2个礼拜开不出单，我就要被辞了。是不是感觉放下面子跑来找一个讨厌的人赚钱，特别委屈？我要去多伦多学一下漫画吧。我只想过简单的生活。拜托各位多多照顾。但你们就是那种我想成为却永远也做不到的那种女生。就因为你的风波，兰州必须和你解约。凭什么断定我就爬不起来？来，每次遇到困难，我都会想到小果。如果是他会怎么做？我这么做也是为你好吗？你需要成长。我是努力为了给你当炮灰的。总有人告诉我们什么是最正确的，可我们依然会坚持自我。从哪儿跌倒就从哪儿爬起来，只有踩过无数个坑，我们才会知道自己是谁。你成功了。可幸运的是，我们成为了彼此成长的底气。25岁，我的第一个愿望是